人类自探索宇宙以来，就被宇宙的浩瀚震撼。宇宙有着太多的神秘，无人知道宇宙的边际在哪里。对于宇宙的来源，现代科学的普遍公点世纪点大爆炸认为宇宙最初是一个无限密度的基点，最后基点发生大爆炸，宇宙诞生了。我们宇宙的年龄大概有146亿年，宇宙自诞生以来一直在快速膨胀。对于宇宙的膨胀是可以很好去证明的，科学家通过天文望远镜观测宇宙深处的一个星系，过段时间再用同样设备再去观测这个星系，就会发现这个星系比原来远离了。由此可见，宇宙一直在膨胀当中。对于宇宙是否存在边际，科学家也有不同的观点，但更多的科学家认为宇宙是有边界的，只是我们目前的观测手段还无法看到宇宙的边界。如果宇宙有边界的存在，那么宇宙的外面又会是什么情况呢？由此科学家提出了平行宇宙的概念。科学家认为宇宙之外还有宇宙，我们的宇宙和其他的宇宙共同处在一个混沌的空间之内，这些相互独立的宇宙称之为平行宇宙，也可以就叫多元宇宙。如果宇宙的存在不止一个，而是有很多个，我们的宇宙是有生存的，那么其他平行宇宙呢？是否也有生存的存在呢？科学家认为那是肯定的。我们站在宇宙内的角度看，会觉得我们的宇宙真是太大了，人类文明是我们目前知道的唯一智慧生命，而在宇宙之内可能还有其他的外星文明存在，而人类之所以没有找到这些外星文明，可能是我们的文明实力还很弱，我们现在连太阳系都走不出去。我们宇宙的文明可能有很多，文明等级也不同，可能高级文明已经接触了一些宇宙的真相，或许有能力观测到宇宙外的空间，甚至有能力离开本宇宙去往其他宇宙。混沌空间林立着无数的宇宙，这些宇宙的年龄自然也是不同的，有的诞生的早，有的诞生的迟，可能还有宇宙正在形成。我们宇宙的年龄只有146亿岁，那么比我们宇宙年龄大很多，直径也大很多的宇宙是肯定存在的，而这些古老宇宙之内不可能不存在文明，而且文明的等级远超我们宇宙内的文明，比我们宇宙年轻的平行宇宙，他们中的文明等级可能不如我们，但对于宇宙中发展到金字塔顶端的高级文明来说，或许已经知道了真相，可能已经有能力前往其他的宇宙进行探索和交流。人类文明现在的等级还很低，我们现在离真正的高级文明还很远，等我们的文明等级提升上去，达到高级文明的阶段，人类的脚步也可以踏遍宇宙的每一个散落。现在对我们来说遥不可及的宇宙边界，未来可能也是一瞬间就可到达的地方。甚至人类文明已经知道宇宙的真相，已经知道宇宙之外的世界什么样的，可能已经有能力离开本宇宙前往其他宇宙去发展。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